4月29号，国行 PS5 预售开始。当时我去参加了他们官方直播间的活动，虽然我在忙，但是我的同事来来在旁边却很闲，于是他顺手也抢了一套。所以这一套就是我们工作室自己花了5855块钱买的国行 PS5。前所未有的游戏体验，速度快如闪电，令人屏息的沉浸感，令人惊叹的游戏阵容，你最好是哦。那我拆喽，来吧，朋友们。当当当当，国行 PlayStation 5。就在这里了，这些就是全家福的所有内容。一台 PS5 国行主机，两个 DualSense 手柄，一个充电座，一个耳机，一个 HD 摄像头，还有一个布艺的收纳包。关于 PS5 本身的东西，基础性能的提升啊，手柄啊，这些特性可以看我之前就发过的视频， PS5 评测全网只看我就对了，最详细开箱评测，看完 PS5 的一切里面讲的已经非常详细了。所以今天我们会着重讲全家福套装里面的其他配件以及国行这个关键词。3D 音效很少被提到，因为声音嘛，在视频里面不是很直观，但其实这个是 PS5 非常重视的一个特性。简单说， 3D 音效能让你感觉到声音是围绕着你的，比较类似 Dolby Atmos， 但区别是 Dolby Atmos 的解码需要你的音频外设支持，而 PS5 的 Tempest 的引擎是在 PS5 主机里面的，理论上你插上的任何音频外设都是可以享受到 3D 音效的。套装里还带了一个摄像头，为什么要有摄像头？还有两个镜头。那我们现在先开机国行 PS5 看看。国行 PS5 的登录界面是只能够登录中国区账号的，因为我没有，所以我现在创建一个新账号。你的中国区 PSN 账号是需要进行实名认证的。新账号注册进来，主界面就是这样的。我们来看看商店，能看到不容错过的游戏有《原神》，还有宇宙机器人啊，宇宙机器人确实不容错过啊。然后就没有了，没有了，你看你拉不下去了。喂，啊啊，小葵啊，不要着急啊，没事的啊。嗯嗯，我有一个外国朋友叫小葵，他最近从希腊搬家去了北欧，买了一台北欧行货 PS5。 那么他就问我啦，他过去的雅典区、斯巴达区的 PSN 账号好像不能直接在北欧行货 PS5 上登录吗？这个要怎么办呢？分两种情况，看你的旧机器是 PS4 还是 PS5。 如果是 PS5 就比较简单，你直接用 PS5 自带的备份和恢复功能，准备一个 U 盘或者移动硬盘，把旧的 PS5 里的所有设置信息备份到 U 盘里，也可以一起备份存档和游戏，再把 U 盘插在新的机器里，点击从备份恢复。但如果你的旧机器是 PS4， 其实也很简单，要准备好一个北欧区的 PSN 账号，同一局域网里在你的旧 PS4 上登录这个北欧区账号，然后在你第一次开机新 PS5 的时候登录同一个北欧区账号，你的 PS5 就会自动发现同一个网络里登录了同一个账号的旧 PS4， 并询问是否迁移数据，选是，等一会儿就迁移好了。这样你的新机器里就可以登录你的雅典和斯巴达区的账号啦。这个根本算不上什么软件的漏洞，属于 PS5 正常系统备份和还原功能的一部分，把旧机器里的账号信息原封不动的放到新机器里面去。因为 PS 商店是跟随你的 PSN 账号的区域变化的，所以你的港日美服务器的账号当然登录的会是港日美的 PS 商店。大家也不用搞得紧张兮兮的，这个备份功能从最早国行 PS4 发售，6年过去到现在还是没有变， PS5 呢也就继承了这一点。就像你始终可以在iPhone 上登录其他地区的 Apple ID， 然后从其他地区的商店下载软件。当然实在不放心可以选光驱版，有第二道保障，毕竟光驱版是可以完全断网插光盘玩的。国行 PS5 在默认状态下是可以读取其他地区的 PS4 或者 PS5 光盘的。虽说过去半年了， PS5 上仍然没有什么新游戏，但是尝鲜的玩家也不会吃亏，有相当多过去 2K30 都没有办法稳定运行的独占游戏，在 PS5 上都免费更新了 4K60 帧的模式，比如战神、对马岛、最终幻想7 Remake。 早买早享受吗？毕竟价格已经没有中间商赚差价了，现在买和2年后买都是3899，这提升可比 PS4 到 PS4 Pro 高多了。
可以买了。